好，网络自己断了，干。好，网络自己断了之后呢，然后做个记录，哎，直接继续。You must be the right，打的骷髅怪，哎，这很酷哦，他脸明明是黑的，然后在游戏里面是白的，所以我要打倒他嘛。然后我好开心哦，我露着我的奶在勾引那个骷髅头。是啥小？我变成了他的爷爷。太易了吧！啊，好弱！Speed around the Baron's lair，超级他妈简单就把它弄死。转转转，转转转，我内内又露出来了。耶、yeah！结束了，workshop，好了，结束了，哼，蛮好笑的。他那个爱心有伤害、啊，知道吗？要离他走过去，哎呦，干！我完全不想屌，一个全速全身。觉得我从左边他妈一路撞回去，好像还比较快一点。来心真的有伤害，看我被一路被咬到快死了，靠北。真是妈一路被咬到快死了，太惨了。回来的。分享。买这个啦。
三颗球，三颗球开始超猛。没有人，要过啦！我觉得离破关不远。都没有人，都在这里。鱼儿，鱼儿水中游。哎，游的我头好晕啊！哦，怪。干，这要学到那种冲撞技能之后才行。啊，游的我头好晕，好想吐啊！血量最大，哦，看得我好晕啊。第一关的 boss。啊！好啊，讲了一堆，其实我不知道干嘛，反正你去个地方。好啦，休息啦，我吐哦。几个路？哇，好不舒服哦！天哪！
耶，按个广告，休息啦。感谢各位今天收看，吐了死干，再见。